瘦部马气味马肉，辛苦冷有毒，白马尿，辛微寒有毒，白马通，白马屎，微温无毒，主治马肉，除热下气，长筋骨，强腰脊，治寒热痿痹，主之喜治头疮白秃及豌豆疮毒。白马尿，妇女乳肿用马尿涂茶，利欲体快心痛用姜蚕末二钱。白马尿调服，同时也调敷痛处。白马通，吐血不止用白马通烧过，加水盐细搅之一升饮服，久立赤白，用马屎一丸烧灰，水送服，脚长沙痛用马屎盐之饮服。利欲多年恶疮用马屎及马牙童颜烂敷上，数次急欲动止欲堕，用马屎煮水酒泡动处急欲。